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 Ann， 欢迎收看又健康。在现代的生活，似乎每个人压力都很大，咬紧着牙根在过日子。有些朋友会觉得一觉醒来，两颊觉得很酸痛，严重的甚至连张口都有问题，牙齿的表面也有异常的磨损。有些观众朋友好像晚上会睡得不是太好，家人会很关心的问是不是做噩梦了，似乎半夜听到嘴里发出奇怪的声响。为什么会有这些症状呢？今天在节目当中 ，Ann 为您邀请到在湾区相当知名、有许多朋友都认识的牙科医师 Dr. Wendy Lu 卢昭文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他要跟 Ann 还有观众朋友们一起来聊聊扰人的夜间磨牙症 Sleep Bruxism。欢迎卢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好。一开始我想请教卢医师哦，那这样磨牙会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许多人呢早晨睡醒的时候会感觉到太阳穴疼痛，肩颈酸痛，牙齿异常的敏感，甚至想要漱个口，含了一口冷水，牙齿就痛得不得了。好像感觉一早起来的时候都不太对劲哦，头、脖子、嘴巴都不对劲。那我想了解一个疾病，我们应该先从正常的状况来看。那可不可以请卢医师先跟我们讲一下正常大概是什么样的情况？正常的颞颌关节呢，就是在头骨的下方有一个凹进去的地方，那边有一片disc， 这个骨尖盘，那是垫在这个颞颌关节的位置。那正常的情况下呢，这个骨尖盘呢是非常的有弹性的，而且有一定的厚度。那当一个人长期太过度的磨牙的时候，这个骨尖盘会造成磨损，或者是变形，甚至错位了。严重的也有人磨穿了。哇，听起来好严重哦，磨穿哎。那这样没有矫正，真的是会造成很严重的后果。那我想再请教卢医师，所以那这样子磨牙的话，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症状呢？磨牙的症状包括头痛，有的人认为眼窝后方好像有什么东西造成很大的压力，眼睛痛，太阳穴疼痛，肩颈酸痛，牙齿敏感，问题非常的多。是，那为什么会造成这些问题呢？主要是睡眠的时候，因为没有办法进入深层的睡眠，所以这个咀嚼肌就过度的运动，然后呢就咬牙切齿，就一直不断的磨牙。有的人也会有踢腿的问题。那在这个睡眠的当中，这个磨牙的力量是正常咀嚼的6倍到8倍，所以会造成许多的损坏。那我想，我们想更深入来了解每一个症状哦。像你刚刚有提到珐琅质会磨损，那为什么珐琅质磨损为什么会造成这个问题呢？珐琅质磨损的时候呢，患者会常常觉得牙齿非常的敏感，是吃酸的、吃冷的、吃硬的都不太舒服。是，那牙齿好像看起来也跟平常也不是太一样哦。那是因为它磨牙一直在磨那个压力，造成它珐琅质这样子磨损吗？是的。那我想，另外，那像这样子磨牙还会造成什么样子的症状呢？甚至牙齿会裂开来。有的牙齿裂开太严重的时候，这个牙齿很可惜的就得拔掉。有的时候如果是比较轻微的裂牙症呢，或许还可以经由做根管治疗，或者是装牙冠来保护这个牙齿不要继续的损坏。但是太厉害的时候，这个牙只好拔掉了。哇，这样很严重哎。我想牙齿跟牙龈是息息相关的哦。那磨牙是不是也会对牙龈有造成一些影响呢？是的，磨牙严重的时候呢，这个牙龈就会开始萎缩，牙根就会暴露，以至于患者呢吃冰的吃酸的就很不舒服，早上起来想漱口也很难受。所以这也算是造成牙周病吗？患者或许原来就有牙周病，那再加上磨牙的时候，这个问题就更加剧了。是，那我另外想再请教，磨牙就会造成很多的问题。我们刚刚说牙齿也会有问题，牙龈也会有问题。那牙根呢？牙根也会影响到吗？是的，牙根因为暴露的关系，再加上咀嚼的时候跟食物产生的磨损、摩擦，还有
刷牙的时候，有的人为了要把牙齿刷白一点，用了美白的成分的牙膏，那个里面的磨砂的颗粒比较粗，所以就容易把那个牙根表面磨损。是，我想你刚刚有提到，真的，一觉醒来觉得头痛，那这些都是跟肌肉有关系。是的。那为什么这些跟磨牙也都会息息相关呢？因为当患者睡觉的时候，在磨牙呢，这些咀嚼肌就过度的运动。是。那在这个图解上面呢，标示的这几个都是咀嚼肌。那它过度运动的时候呢，像这个slide 里头这个E字母指的那个咀嚼肌，如果过度的运动呢，患者就会有肩颈酸痛的问题。那 F 呢，如果过度运动呢，他就会觉得脸颊酸痛，是或者是太阳穴疼痛。是，所以这些肌肉都是息息相关、牵在一起的。对。那我也有听过，因为磨牙造成脸型改变，脸型都不一样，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刚才的那个 slide 里头呢，那个标示了 letter F 的那个咀嚼肌那个叫 masseter muscle， 那个过度的使用的时候呢，它就越来越大，就像许多人在健身房里头健身，结果这个 bicep 呢就越来越练越大，所以一样的过度的运动的时候呢，这个肌肉就越来越发达了，那就变成国字脸了。我就国字脸哦。那如果想要脸小回来要怎么办呢？有许多的方法，有的人就去削这个颌骨，有的人就去打这个肉毒杆菌。我们等会也会提到。太好了。那我觉得磨牙这些症状听起来都很严重哦。是。那我不知道这个的普遍性大概是有多少人会有磨牙这样子的症状？根据统计呢，平均3位女性里头就有1位磨牙，4位男性就有1位磨牙。所以有性别上的差异吗？没有错，因为一般来讲呢，女性承受的压力比较大，因为又要照顾孩子，又要服侍先生，然后又要上班这样子。那男生呢？男生的状况？男性的患者呢，磨牙的话呢，其实他们可能是因为天生他们的肌肉就比较发达，所以他们磨牙的时候其实磨得更厉害。牙齿上面呢，眼睛能够看得出来的这个损坏的程度其实是更厉害的，但是他们的磨牙的比例就不像女性那么高。所以他们比例比较不高，可是他们的破坏的严重度可能会比较高，是不是？没有错，就像女性呢，比男性开车的速度快，但是呢，女性出车祸的比例却比男性少。有这样子的说法吗？对，就是那个 California Highway Patrol 那个公路警察他们的统计。原来是这样。那我想再请教卢医师哦。那我们刚刚了解他的这些症状跟严重性，那我很想知道为什么大家会磨牙嘞？造成这个磨牙的诱因呢，往往都是压力。但是呢，也有许多人是因为咬合不良。咬合是指就是上下牙齿呢咬合的时候并不是很稳定，有的时候跟矫正牙齿也是有关系的吗？是牙齿呢齿列不整呢，那咬合的时候不很稳定，那我们的身体就会想寻找一个稳定点，于是呢就会去磨，就想找那个稳定的这个咬合。还有就是睡觉的时候睡姿不好啦，枕头不对的话也会造成磨牙。那你会比较建议怎么样的睡姿或是枕头应该怎么样会比较帮助这样子减少磨牙的状况？其实每个人呢，睡觉的习惯不一样，有的人是侧睡，有的人是仰睡，那有的人趴着睡。一般来讲呢，不管是哪一科的医生都不建议大家趴着睡啊。那有的人要是习惯侧睡的时候呢，可能那种memory foam 制作的那种像 Tempur-Pedic 一类的那种记忆枕就不是很合适。那仰睡的患者呢，可能会比较适合用那个记忆泡沫枕，那侧睡的可能就比较适合用荞麦枕。那每个人总是要看自己躺下来的时候呢，用什么样的枕头，让自己的颈椎能够保持一直线，能够在那个自然的那种曲线，能够来放松的睡眠。所以越自然的曲线越放松，就越不会有磨牙的这样子的情况。对，没有错，它也不是完全是一直线的，它也是有天然的这个 curvature 这个曲线。
那能够不要造成那个肌肉过度的拉扯或者是过度的使力，就能够让患者有一夜好眠，不会在那边咬牙切齿。是，那除了一夜就是那个睡姿各个方面之外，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也有可能会让你会磨牙呢？有的，我们刚刚说的齿列不整哈，齿列不整，那或者是呢做了一个不合适的牙冠或牙桥也会，因为做了不合适的牙冠或牙桥呢，这个咬合就会有一些改变，但是我们的身体是有记忆的，它记得的是从前的还没做牙桥跟牙冠之前的咬合，于是呢，在睡觉的时候呢，在无意识的情况下，身体就会想去找从前的咬合的位置，于是呢，这个肌肉就一直不停的动。哦，原来是这样。那我有听人家说过，好像如果比较爱嚼口香糖的话，也有可能会造成磨牙，这个说法是正确的吗？喜欢嚼口香糖的人呢，不见得晚上睡觉会磨牙，但是大部分晚上睡觉会磨牙的人呢，白天也比较爱嚼口香糖，因为只要口腔里头没有含着一个东西，就觉得怪怪的。而且呢，有的人会觉得，因为牙齿不是很舒服，所以比较喜欢在牙齿中间放一块东西，稍微缓冲一下，或者甚至有的人磨牙的时候，因为舌头两侧都被牙齿压迫到了，有一些痕迹，有一点点轻微的不舒服，于是呢，自然而然的就会喜欢拿个口香糖垫在那里，但是结果是越来越糟，反而是反效果。是的，是。那我们很谢谢卢医师给我们这么丰富的资讯，我们节目到这里先休息一下，稍待再继续哦。欢迎观众朋友们再次回到我们优健康的节目当中，我们要继续来请教卢医师，磨牙症有什么治疗的方式？好的，磨牙症呢，引起的这个肌肉酸痛或者是颞颌关节障碍呢，有许多的治疗的选择，完全是看患者呢，他第一个找的是哪一科的医生，他找的如果是内科医生就会开药，他找的如果是中医就会给他针灸，找的如果是物理治疗师就会做物理治疗，找的如果是牙医就会做一个咬合板。那听起来有很多不同方式的治疗方式哦。是的，是不是可以请卢医师带我们更深入的来探讨每一个方式呢？好的，许多人呢，因为过度的咬牙、过度磨牙呢，造成咀嚼肌太发达了，有国字脸，于是许多爱美的太太小姐就希望能够经由某一些治疗的方式，能够让这个咀嚼肌稍微缩小一点，恢复他们少女时期的瓜子脸。是，如果他们找的是整形外科医生或者是口腔外科医生的话，他们就会施行肉毒杆菌的注射 Botox。很多人都知道 Botox 在整形外科医院呢非常的普遍。那这个 Botox 呢，就是注射在这个咀嚼肌呢，让它能够造成某些程度的麻痹，于是呢就不会过度的使用，那就会慢慢的就会缩小。是，所以这样晚上也会减少它磨牙的这样子的状况。是的，它这是一个循环。当患者过度磨牙的时候呢，这个咀嚼肌就会越来越发达，而咀嚼肌变小的时候呢，它的力量也变小，它就比较弱，于是呢，无形中也减少磨牙，也减少这个太阳穴疼痛的问题。哦，原来是这样。那刚刚卢医师也有提到针灸哦，那针灸又是用什么样的原理在这个里面？针灸呢，因为我不是中医，我不是这方面的专业，但是我们有时候会转介病人去看针灸师、看中医啊。那他们经由针灸呢，也是造成这个肌肉呢和那个骨头连接的地方呢，有某一些疼痛的缓解，它主要是减少症状，是它不像肉毒杆菌那样会减弱这个咀嚼肌的力量，是也不会让它缩小，但是可以减少疼痛，所以只是在疼痛的治疗上可以有一些帮助，是能够缓解一些症状。那其他药物的话，有没有什么药物可以帮助磨牙的这个事情呢？药物治疗有3大类哈，有类固醇、
还有非类固醇的消炎药，还有肌肉松弛剂。哈，我先讲一下这个类固醇啊。类固醇呢，它主要就是减少发炎，尤其是这个颞颌关节还有这个骨间盘的发炎哈。那个我们都知道说类固醇是是减少发炎的药物，但是类固醇也有一些副作用，所以呢，现在渐渐的不是那么的受欢迎。就算是医生要开这个类固醇呢，病人好像也不是太喜欢，对，病人不太愿意。那还有那个非类固醇消炎药呢，当然也就是消炎跟止痛。它对这个磨牙呢频率跟这个咬合力呢，并没有造成减少的作用。那第三种是肌肉松弛剂哈 ，muscle relaxant。那其中呢 Tegretol 是一个已经很早以前就开始在使用的肌肉松弛剂哈，它能够让这个咬合咀嚼肌呢能够松弛，于是呢患者就可以好好的睡觉，不会在那边咬牙切齿。但是呢，它的副作用当然就是说，它的药效非常的长，以至于患者睡醒以后还是全身无力，可能甚至要上班要开车的话，需要配偶或者是家人接送他。不过呢，当严重咬牙到肌肉非常疼痛的时候，不得已的时候呢，医生会选择性的开这样子的药物来帮助病人缓解症状。是，那听起来好像每一种药物都有它的一些比较不合适的地方啊。是的。那除了药物，是不是有其他你会建议其他比较合适的治疗方式？是的，在牙科诊所里头呢，有少数的牙医呢，有一种机器叫做 transcutaneous electroneural stimulation therapy 哈，它就是经皮电的刺激治疗，简单讲就是电疗哈。它跟针灸呢其实有一点点类似，因为针灸是用针来刺激神经，能够造成放松。那这个 TENS 呢就是这个电疗哈，经皮电刺激治疗呢，就是说它是用那个gel electro 那个传导电的这个 patch 呢贴在那个咀嚼肌的地方，对，然后再把那个电极夹上去，然后放很微弱的电流那这样子就可以能够刺激这个肌肉里面的副交感神经而产生放松的作用。这个能够让病人的症状能够缓解，而且呢，做过几次下来呢，他们晚上磨牙的频率跟这个强度会减少。不过呢，这也不是permanent， 不是永久性的治疗，这只是缓解症状。那这个大概多久需要做一次呢？看病人的严重呢，他的症状的严重的程度有的病人早上起来lock jaw 嘴巴张不开了，或者是他痛得不得了，没有办法吃东西，跟我们挂号了，我们就把他约进来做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的治疗。接下来我们会请他每天都来，我们每天都做45分钟到1个小时的治疗，直到他的症状能够缓解。那他不痛的时候呢，他可以以后1个星期做2次，或者是1个星期1次，直到他的症状消失。是，那你刚刚一开始你有提到，如果说病人一开始去看那个物理治疗师的话，可能有得到不同的。那物理治疗师，我是有点好奇，为什么物理治疗在这个方面也可以有帮助呢？因为当你有运动伤害的时候，跌打损伤的时候呢，中医和物理治疗师都会做什么？会做推拿。那推拿呢，到了物理治疗科，他们不叫推拿，他们叫做物理治疗。其实那个作用跟这个目的都是差不多的，都是减少肌肉里面的乳酸的堆积，因而能够减少这个疼痛。是，不过我觉得还是应该要回归到你的老本行所以以牙科的角度来看，牙科最建议的是什么样的治疗方式呢？当这些方式呢，我们帮助刚刚讲的这几个治疗的方式能够帮助病人减缓他们的症状以后呢，我们就开始帮他做一个护牙套，因为他的问题的原因还是因为晚上磨牙，所以呢，我们会为病人制作custom 的这个 splint 哈，我们特制的量身打造的，我们就是用病人的齿模呢送到实验室里头去做这个硬塑料的这个护牙套，让他们睡觉的时候戴着，能够固定牙齿，因为它的咬合就是不太整齐，所以才会磨牙。
那他戴着这个护牙套的时候呢，他的牙齿就在一个稳定的位置，他的颞颌关节就在一个稳定的位置哈，在一个也比较放松哦。对 neutral zone， 它就会放松一点，就不会去磨牙。是，那我不知道，我很好奇，是不是戴这个的话，就算你磨牙造成的伤害也比较小呢？完全正确，就像我们穿鞋子一样哈，就像那个运动员打球的时候戴的这个护牙套，他们打球也有一个 mouth guard， 那是预防运动员打球当中呢互相碰撞，或者是被球砸到，或者是被球具打到造成的伤害。那夜间磨牙戴的这个牙齿的护套呢，它的设计，它的 design 有一点点不同，但是呢是大同小异。那它所采取的材质稍微坚硬一点，这样子就是能够让患者，就算是他磨牙的习惯还是没有改，起码只是这个护牙套造成磨损，而不是造成牙齿的受损。是，所以可能可以再换一个新的，磨损之后就再换一个新的。平均一个护牙套大概能够使用3到5年。哦，那可以用蛮久的了。是的，蛮好的。那我很好奇哦，所以磨牙会造成珐琅质会磨损，那牙齿看起来也不是太美观，吃东西好像也不是太方便哦。那牙齿磨损这个方面，牙医是不是有什么可以帮他补救的方式？是的，我们当然是需要积极的来帮助我们的患者预防这个珐琅质磨损啊，因为珐琅质一旦磨损了呢，它就没有办法长回来。我们牙医能做的只是修补，我们没有办法用什么药物或者是用什么干细胞让那个珐琅质再长回来。一旦呢已经磨损了，而且患者已经戴咬合板戴了一段时间，他觉得这个位置让他很舒服，他的关节也不痛，他的肌肉也很放松，咬合也很舒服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可以考虑做全口牙齿重建。哦，整个都可以重建。对，是怎么重建呢？重建的话呢，就是这个磨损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来计算它磨损掉多少的珐琅质，然后根据每个人的牙齿的形状，还有这个耗损掉的这个厚度呢，我们可以请比较有经验的齿模师来制作客制化的这个烤瓷的贴面 porcelain 哈。如果是后面臼齿的部分呢，我们就叫做 onlay ONLAY 哈，就贴在那个臼齿的咬合面上面。那如果是门牙呢，我们就是贴上 veneer VENEER， 就是烤瓷贴面。因为烤瓷贴面的硬度跟强度呢，跟珐琅质非常的类似。现在由于材料商不断的在研究，不断的在研发新产品，这个烤瓷呢，它的这个 quality 越做越好，越来越不容易破碎，也不容易被酸所侵蚀，也不容易再磨损，所以这是一个修补这个磨损掉的珐琅质的非常好的选择。听起来真的非常棒哎，我觉得这个选择，而且还很美观。是，想要有一口美丽的牙齿真的很重要。不过我倒是有一个疑问哦，因为在美国一般都觉得看牙医费用蛮高的。是的。对，那是不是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比较便宜的方式？是的，刚刚我们所说的那个咬合板哈，咬合板已经算是最 cost effective 最便宜的做法啊，那也比较保守。那这个全口重建的话呢，是属于比较不可逆转的，因为一旦这个烤瓷贴上去了，就摘不下来了。而且呢，全口贴上烤瓷呢，费用当然是非常的高，因为光是一颗牙贴瓷面呢，大概就是那个咬合板的3倍的费用。所以一口牙呢，假如一个人有20到28颗牙的话呢，我们可能大概会估计大概一个人可能要花35000块到5万块不等的这个费用，那这对一般人来讲可能是超过他可负担的范围。而咬合板呢，许多保险会 cover 会包含，那很多病人只要保险会包含的话就愿意做，但是保险不包含的时候呢，我们会跟他说，你到那个网站去，比如说像 Amazon 啊、eBay 之类的网购的网站哈，可以去买一些这种可以自己来 DIY 的这个护牙套，市面上也可以 DIY，或者是运动器材行或者药房有时候也有卖，但是店里面的呢选择比较有限。那网购的呢，真的是五花八门。你如果从这个search engine 那个输入这个咬合板呢，你起码会看到
上百种不同的选择。是。那我们建议观众朋友呢，不要买过太过便宜的，因为恐怕呢，这个材料的成分是什么呢？我们不是很清楚。那我们也希望呢，也不需要买太过昂贵的，因为这种 DIY 的呢，它不可能是超过100块钱哈。是。所以呢，建议大概买个30-40块到50-60块的这种 DIY 的呢，它其实是很容易使用，上面都有很详细的说明。是。那观众朋友呢，可以把这种 DIY 的这个护牙套呢，就泡在热水里面，有的说泡1分钟，有的说泡3分钟，你就要看这个说明它怎么说。你泡在水里面，让这个材料软化，然后带到牙齿上面，然后吸气，一吸，然后等这个材料冷却呢，它就变成是一个等于是你自己的量身打造的这个护牙套。但是呢，它的缺点是呢，这个材料比较不耐用，不像牙科医生能够帮你做的，能够用3到5年。你自己买来的这种 DIY 的，顶多就是用半年。是，今天真的很谢谢卢医师哦，关于磨牙症给我们非常详细的资讯，然后提供了各种治疗的方式给各位观众朋友们参考。谢谢卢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